他在死之前应该流血流了很长一段时间，这等于是故意让他放血痛，慢慢死去。喉咙的伤口，声带，甲状软骨完全被移除。现场搜证已经结束了，并没有找到袁麒麟被切除的声带啊。有可能是被凶手刻意带走。 先是肖明君，然后是黑寒中周元麒麟是杀人凶手，现在又有人杀了元麒麟，那凶手会不会是照片里遮脸的人？而且你被骗到停车场，用指甲皮屑来诬陷你，又可以使用精准需要专业知识的手法来杀害元麒麟，凶手到底是谁啊？我们得要先找出这个人。